看到我们这个地毯就知道今天做的事情跟宠物有关。这个葡萄牙学者啊研究报告就是说，宠物跟主持人相处久了以后呢，连主人打哈欠的时候都会感染到动物一起打哈欠。其实这个我们有时候朋友在一起的时候周围有这种反应，就是大家坐在一起，哎，一个打哈欠啊，大家打哈欠，这可能就是哎那个磁场就对了啊，或大家有一个感应。那今天呢，我们请到了很多的宠物来到现场，当然有很多的不同的问题要请教今天在场的几位专家了啊。今天我们分别邀请到黄庆荣医师、塔罗牌老师许书伟及训练师陈胜宏来解决现场宠物们千奇百怪的问题。好，胜宏上次来的时候把我们狗教得非常好，但是今天有一位，我不相信你会教他，教他吗？哎，那个是这样，我们大家就是看到以后，我们大家就要冷静的。那现在我们一一欢迎今天的宠物跟他们的主人们进场。首先欢迎蒋伟文跟他的朱莉安。大家好。哦，他是这是美国短毛猫朱莉安。哎呦，英文叫 Julian。所以在那个纽约市政府做过事。哎，没有，对，那是市长朱莉安。因为我们很喜欢那个约翰兰农，然后他的儿子叫 Julian。所以我把它取名叫 Julian， 所以它这个因为猫嘛，所以它是一个很特别的猫，因为它很喜欢穿衣服，所以它不太喜欢被人家抱，唯一抱它的姿势，它最喜欢是像 Lion King 狮子王一样这样，把它拉起来，它喜欢高的地方，但是你们家的毛实在毛掉太厉害，对啊，先请坐，好，再欢迎林伟林跟他的小茶鸡。小茶鸡哦，对，这是吉娃娃。对，吉娃娃。你养了？是公狗。公狗，你养它多久了？一年多。你好可爱哦，露个小舌头在那边。它怎么抖成这个样子、啊？紧张，对吗？紧张。没见过世面的狗。没有，它常常都会抖。紧张了，那是卡音偶。喂，它念念咒啊，让它解一下。它都不会抖、啊。都有人给它这盖、哦。真的、哦？对。真的假的？常常这盖，他有这么衰啊？没事这盖的。因为我们家常会有那种师傅会来替大家这盖，然后他也会跟着去这盖。所以说你这个不在演艺圈工作的同时都在这盖？没有啦，不在演艺圈的时候我都在家做饭。OK， 好，来请坐哦。好，接下来欢迎大爷跟他的卡子。哎。你好，哇！目前为止跟主人最像的就是卡兹了。毛发也，它颜色很特别哦。对，它是就是奶油贵宾，一般都是红贵宾或是白贵宾、黑贵宾，它就是有一点混色的奶油。不好找的。对，这比较少有。特殊。对对对对对，就是可能红贵宾里面可能就是因为他们都生很少，所以可能有时候会混到不一样的颜色这样。可是贵宾狗。借来讲，他的脸算长的哦。对，他算长的，就是算三根比较挺一点，就是跟主人一样这样。他三根有去打过是吗？没有。这么长，很像有，对不对？好，他有穿靴子，你看，然后每天都不脱靴子。他几岁啊？3岁。哦，那还年轻哈。对，还算年轻。来，请坐。谢谢。接下来呢，这一位呢，在那个网络上他的影片非常的啊，值得你一再的观赏。林玉伟跟他的林曼妮，你好，康哥好，林玉伟你好，对啊，这个狗狗哦，狗狗就是说怎么讲呢？就是一般来有名字，但有姓的，还真第一次看到哦。这只狗它姓林啊，待会再给你们看看它当年在那个。的网络上的影片就知道多神奇了。是哦，来，请坐哦。对呀，好，迫不及待。好，接下来请把你们自己的宠物抓好，因为我们的一个好朋友是好朋友。我每一次看到他呢，我都啊肃静，然后怀着个非常尊敬的心来介绍他。欢迎王启昌跟我们的无敌宝无敌。可是窗户现在要小一点，对对对，不要拍太大，低调低调，真的要低调。好大哦，嗨！
哇塞，那一次看他还是小孩子，现在已经变大人了啊、哦！哇塞，好大一只哦！现在个性没有比以前好搞了啊、哦，对不对？现在比较凶。对啊，一定现在是比较凶。那先坐好，我们离你远一点，我们这样访问你就可以了。你要不要去棚后面一点呢、啊？你去那边好了。喂！你看我们家猫头都缩到里面去了，你看，完全缩进去，完全、欸。这个要把它抓好。请问一下，獒犬对这种猫类会不会很气？会啊，也会啊。天敌哦，天生的仇人。不是西藏应该很少看到猫哈。朱莉安，这是你第一次上节目，也是最后一次。我这里太可怕了。那我们可不可以请那个 Woody，Mr. Woody 坐到最边边去？好，避免他这样随时肚子饿。Woody， 谢谢 Woody。最高。你以前还大一口就没了，妈呀！你的狗真的一口就没了。真的。哇塞！为什么我要多生？他现在几岁啊？在屋里搞几岁？刚好两岁。哇，壮年，这时候就疯狂哈、哦。先讲完，你是美国短毛猫，他今年几岁了？今年3岁，他是7月时候生的。OK。那当初怎么会找到这只猫？是在网络上，因为本来在医院，我们第一只猫是这个暹罗猫，然后我们在网络上在医院里面领养的，嗯，所以我们第一个事情就是先在网络上医院看有没有什么猫我们喜欢想要领养，嗯，就后来看到一个家里，他们家很多短美生了很多小的短美猫，嗯，然后说让人家来领养，我们就跟他联络，然后去他们家把这只猫带回家，这样。所以带回家的时候，嗯，那时候他刚生大概一个多月而已，是对，带回家在2个月的时间领养。对，不过今天呢，请到那个我们的黄医师哈，因为啊，就是说，因为领养其实是一个好事，是一个值得推广的事情，但是台湾这个观念不太有。我们台湾其实像这种纯种的狗或猫很快就被领走，是。但是台湾大部分难以领养的就是杂种的狗，是啊。那这个我们也只能说道德劝说，说以所谓的领养代替购买。问题是说啊，个人的喜好在自由国家哈，你也不能限定人家。嗯，当然。因此这个部分我们还是要透过这个节目哈，请观众朋友呼吁一下。呼吁说以领养代替购买。事实上，有非常多的杂种狗或杂种猫，它健康状况很好，对，然后呢，也很少有所谓的遗传性的疾病，然后对环境的抵抗力也强，是，哎，非常多种评估起来都比纯种猫或纯种狗好，对，其实我一开始也很惊讶，因为我老婆是。他说要去网络上找你们领养的，我本来以为他养只猫是要去买一只猫，嗯，就他网络上找到有很多种，有小猫，有中猫，有老一点的猫，都让人家领养，而且每只猫都来路是非常清楚，而且个性都很好，所以我真的觉得如果想要养猫养狗，真的是去网络上看有没有领养。对啊，就是我们可以去领养。对，哎，累。他要吃点心了。对啊，尽量不要把狗放在他的身上，放来放去。大野快，你把一只手给他吃快点，不要挑衅我嘛。好，这个相信今天也再带过去了吧？今天康哥，我最有压力的应该是林先生跟大爷啊。来，蒋婉他个性像狗啊，其实有些猫真的个性跟猫不太一样，因为猫好像都跟大家比较有距离感，比较疏远。可是确实有一些猫像狗一样亲近。因为我两只猫我才知道它个性像狗，因为我第一只猫它是混暹罗，它就非常猫，就是说。你要跟他玩的时候呢，他没那个性，他就不理你，然后他就是自己玩自己的。但是他为什么像狗呢？因为他第一，他愿意让你穿衣服，然后第二，他只要有客人来，陌生人来我们家，他也是一股脑冲到人家身上去，然后跟人家塞奶啊、撒娇。通常的猫都不会这样做，嗯，但他会，所以他是我们家的公关小姐，应该是公关先生啦，他是男的，对。其实是因为你小小的就带回来了，对，所以就把你当成朋友，把人类当成朋友，这是真的，才会有这种行为出现。但是我第一只猫是医院领养的，那医院跟我说它是流浪猫，流浪了带2个月，然后小小的嘛，把它带医院去，然后就领养，所以那只猫的警戒心就很强，对，它对陌生人或陌生的味道，它都会先有一个警备状态。像他是在人的家里出生的，对，他第一眼就看到人，所以他对人就很友善。他已经把人类当成是好朋友。对，那你第一次是他出生的时候就已经妈妈告诉他说人类是坏东西，少接近。也对，因为他们在那个流浪的过程中呢，不知道遭遇多少的那个危险啊，或甚至于有人在虐待啊，又拿石头丢什么的哈。
那如果说今天一只獒犬，我们就是刚生下来一只獒犬，如果天天把它带出来跟人这样玩，它会比较不像獒犬的个性吗？就是天天与人相处的獒犬会改掉凶猛的性格吗？神秘的符咒让狗狗好听话。我狗是相哎呦，怎么这样？这样一跳跳就不动了。怎么会这样？缺一个胡子。它这完全不动了，刚刚还因为它是从湖南那一带来的。是符真的有那个效果，还是这狗是？这狗就醒了。今天一只獒犬，我们就是刚生下来一只獒犬，如果天天把它带出来跟人这样玩，它会比较不像獒犬的个性吗？就是一样的会变成人类的好朋友。Okay. 为什么说獒犬是这么坏？因为它在所谓的藏民蒙古包，它根本没有看过人，除了自己家人以外，其他都没有看过。或者他们在那个平原啊，或者在山里面，都在山里面完全方圆百里没有别人嘛。对，所以他就把。我这一家人是我的人，其他的对不起，不是我的人。对，所以外来的都是一律都是敌人。哎，我跟你讲，那个奶油你真的会被吃掉，他真的很想。这样再挑衅下去，我跟你讲哦，我们今天是不负责。等一下，节目录完，他奶油也没有。不要以为医生在会急救。好，那其实这个猫一般来讲个性就比较孤僻哈，通常就是喜欢在一些比较高的地方或者跟人类比较远的地方。对，可是蒋伟呢，他的猫很爱穿衣服，刚刚一开始就讲到，我们来看看他的照片。哎呦，哎，他都不会把和服脱下，哇，厉害！你给他，他就穿上去，他一整个礼拜都会穿这衣服，而且穿得很开心。圣诞节的时候穿圣诞衣服 ，OK。然后这是过年的时候，他穿过年的衣服。然后给红包这样，他完全就把自己想象成一个人类，对，应该是这样，因为他从小就是万圣节的时候给他穿蝙蝠侠的衣服，所以说他从小就跟人类在一起，所以他跟人类的生活比较契合。他有一阵子，他因为他天天在穿衣服嘛，有一次我回家，他因为他太热，夏天我就不要给他穿衣服了。他没穿衣服，我突然之间还惊讶了一下，我赶快拿衣服给他，就我觉得怎么没有穿衣服呢？因为他穿衣服穿习惯了，他自己也是。他有穿衣服跟没穿衣服差很多，他没有穿衣服的时候就变得比较野，他穿了衣服的时候就变得比较斯文一点，你搞到有强迫症了、哦、我看最后不知道为什么，有可能、哦、对不对？但他奇怪的地方，他总觉得这个衣服也是他的皮毛，对，所以每件衣服他都会去舔，他习惯，对，所以衣服很容易被他舔光，舔乱七八糟的。你的猫有个禁忌，他不喜欢人的脸去靠近他，他通常我这样他就往后退，他就害怕、哦、他今天非常温驯，你看他在看这是大的獒犬，他在看这个，一直在看他，观察，完全没看到我。哎，那今天可以跟他玩脸碰脸的游戏、啊。嗯，好。这一嘴毛。那苏老师要不要问问看啊？他为什么不喜欢人类的脸去碰他？给张伟文来抽牌好了，因为那只猫今天吓坏了，他应该没办法自己抽。对，这躲进去。哦，他已经疯掉了。他觉得今天完全自己就是一个食物，他整个脸塞到我嘎吱窝里面去，你看，他是害羞吧？我选了，他看到他就很怕。我选了一个猫的牌给你选，所以呢，你就可以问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他不喜欢给人家抱？为什么你不喜欢给人家抱？为什么你不喜欢人家脸靠近你？有点来，你要抽吗？他已经点了这一张，好。他抽到这一张是月亮牌。哎呦。月亮牌呢，它是代表恐惧、害怕、缺乏安全感。嗯，而且月亮啊，它在那个占星里头，它代表的是我们的妈妈。哦，妈妈，所以呢，它代表的就是说，他的妈妈怀着他的时候，或是他刚出生的时候，他们原来的这个原先的四祖啊，养他的人可能情绪不是很稳定，搞不好高兴的时候对猫很好，不高兴的时候追着猫打。嗯，所以呢，他其实是有一些。害怕的印记在，是，或者是他小时候刚生出来，大家很喜欢，觉得很可爱，一直捏他捏他，这样有可能靠近脸，他就觉得原来的氏族，对，原来养他的人，因为他小时候嘛，大家不是好可爱，一直这样一直靠近你嘛，他觉得很害怕。哦，我懂，小 baby 有没有这样的，对，摸他亲他脸，所以可能他刚生出来的时候常常亲他脸，大家觉得很可爱啊什么，但亲他的人可能不是让他感觉太友善，所以他会舒服，这样会害怕。对 ，OK， 好。
接下来我们赶快跟那个大爷的那只那个，对，然后他把他送出去好了。他叫什么名字？卡子，卡子，卡子就是日文叫卡子嘛，对，中文叫活腻了。没有日文的卡子的意思就是胜利的意思。他是三岁，三岁。嗯，但他其实原本卡子，我跟你讲，今天你在那边，你不太会卡子哦。不是他一口，你可能会被卡子。所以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们家的狗是母狗，然后现在他们家的狗在发情。哦，所以它是公狗，它会闻到它的味道，受不了。对。那旁边那只公狗就没有受不了。嘘。哦，好，太受不了。对。他听到这件事情，自己就闹大了。他为什么是一只老鹰？因为他的。我不是老人，他的睡眠习惯 ，sorry， 你可以继续睡眠关系。来了，哇塞，这挑衅太明白了。我们现在现场跟一只狮子在现场是一样的，各位观众，我们没有在装你，因为他已经长大，他不再是我们之前介绍那。无敌宝那个时候的无敌宝个性啊，无敌宝现在就是仿佛就是一只狮子。谢谢无敌宝。好，那他每天早上干嘛呢？他就六点半就要起床。为什么要这样起来呢？他就是六点半就准时要上厕所，然后他就会，因为我是一个很难被叫起床的，所以他就会每天六点半就会去把我爸爸叫起床，然后他们就会一起去散步上厕所，这样每天。你们家有几只狗？总共三只，就上次那两只也是跟我长得很像。OK， 那住在一起。他们会跟你睡吗？对，三只狗都跟我睡。那不是很难睡吗？很难睡，因为他有睡枕头的习惯，哇，所以他就会睡我的枕头。然后我们另外一个米格鲁比较大只，就会睡脚边，然后另外一个比熊会睡腰边，所以我每天睡觉都是呈现一个就是一个 S 型的状态这样。卡子，我跟你讲，那有个很大的枕头，你要不要试试看？啊，没关系，今天先不用，谢谢。OK， 那今天你要问就是说，因为他之前。对，他在我姐姐在日本买的狗。那你姐姐人呢？他现在他们去美国工作，所以就没有办法带去美国养。为什么可以从日本带？哦，对，日本跟台湾都不是。因为日本检疫也很快，但是从美国回来检疫可能还要再等。没有，因为那个台湾好像现在台湾跟日本不是那个疫区嘛，对不对？日本非疫区，所以从日本进来非常容易，对不对？就直接就那美国还是疫区。美国还我们虽然它有些州是非疫区。不过进来还是要检疫21天，对，就是蛮长的一段时间。是让你进来，以前是连进来都不让你进来。是，苏伟，我们要问一下，就是说这只猫会不会真的很想念他姐姐，而故意整大爷不给他睡枕头？好，来，你现在呢，你要让他选一张牌呢，就是他对你姐姐的感觉是什么？所以，他选了，他用鼻子碰了这一张。这张牌呢，英文啦，这个叫纯真天真的意思啦。嗯，好，那所以说他其实是很小就跟你姐姐在一起，他跟你姐姐有一个很强烈的一个感情的归属感，所以他其实是还蛮想念他的。嗯，但是你可以再翻一张牌，看看他对你的感觉是什么。来，你自己抽，他抽了这张。他说你一天到晚都在外面爬爬照啊，虽然呢他虽然跟你睡在一起，但是他觉得你花太少时间陪他了，所以呢你还是要跟他好好培养感情啊。对，就感情还是不太好，因为就是家里他基本上也是我爸妈顾比较多，因为我工作时间比较长，但是要跟你睡。对，但是睡觉的时候都跟他跟你睡，不是因为要跟你亲，他根本就看不起你，他觉得他的床是他的。原来如此，他觉得这是我的床，你干嘛来跟我睡，对不对？没错。好，接下来要跟我们无敌宝聊一聊了。哎，王大哥，为什么养藏獒要懂獒性？獒性是什么？獒性就是它跟一般狗不同的个性。是。哎，啊，你如果不懂的话，会咬到人，然后你就慢你慢你就要一直输给人家。哎呦，哦，那对我们前一阵子看那个新闻，就獒犬会伤到人嘛？哈，当然那个是饲主的一个不注意啊。对。那就是说，这个。那要怎么样注意这个事情？因为獒犬好像它只认一个主人嘛。这是一般人误导了，它其实它是认整个家庭。是，当然这样。我的意思就是这一个家庭的人嘛。那这个冠军獒犬，獒犬就是在比赛的时候最注重獒犬的身上一些什么地方，可以跟我们解释一下吗？它比赛的时候就是不能有缺陷。缺陷是什么意思？缺陷就是它两颗蛋蛋，你不能只有一颗啊，或者是没有。牵线，引稿缺，不能缺，缺线，缺线了，缺线或差线，像你前面牵什么线？一定要那个，就是身体完全健康。对对。那再来呢？
再来他会检查他牙齿，牙齿，他牙齿一定要密合，他不能有那个什么厚道呢，咬合要咬合不正，他不能切齿。OK， 所以评审要去摸蛋蛋，要摸牙齿，那一年损失多少个评审？对啊，主人会旁边主人你要去比赛，正好他的社会性，他要训练的非常好。对对对，不能像这样真的野的那种的。像我们台湾卖到国外去的藏獒，几乎都不能比赛，只做繁殖用，到了下一代才能出来比赛，因为透过他们的配种交配，那个獒就不会那么凶。是是是。那台湾的藏獒是原则上是从大陆那边西藏过来，野生的，所以那个野性、兽性还非常的强。它算是好一点，它是越来越凶。现在看起来是好一点，再过一两年那个更凶。哦，那再过一两年，可能这个露营的钱也赚不到了。真的，去一定在赔钱。要找我们来露营，要什么一两万块，不然不来。我怀疑是我们身上身边都跟看鲨鱼一样，用铁笼有没有？把我们围起来，把我们关在笼子里。然后那个摄影师自己赶快去保险哈，因为你们这啊比较危险。那还有一个，它的尾巴很重要，对不对？对。对，因为像我们那个以前在演秋田狗，秋田狗那尾巴的卷度很重要。那他们是看什么？他也是要卷，正常他要卷在背上。哇塞，他不能下垂。那像镰刀那种啊，那他卷到背上像个开花一样，对不对？镰刀是这样子的，它是菊花，它剪上去以后，它毛会散开来，是真的像花一样，是菊花，对，像一花一样这样。哦，这个因为他今天非常慵懒，我们觉得他慵懒。不要让他进入那个比赛状况，大家可能啊、哦，你不要被他骗了，你不要看他爬着，他的动作非常的快。大爷，现在王大哥在跟你讲这件事情。我知道哈。那王大哥问你一件事，如果现在出价50万给你买这只狗，我带回去养，他会不会咬我？会。他不会咬。转过来了有没有？他转开始，我跟他买。刚刚有人讲是50万，是不是？对，修建的店哈，一把，一百。OK， 那 OK， 刚刚讲他牙齿很重要，那牙齿要怎么帮他保养？牙齿，他这个比较年轻的狗就比较不需要。如果在上年纪，你还是要把他的牙垢清掉。牙垢，要洗牙的意思。不然那个细菌会影响到他的健康，有时候会影响到他心血管的疾病。OK， 好，都是因为那个牙齿保养不好。是是是，那他现在是在埋伏吗？在睡觉。没有，那就好。不要，我现在想这样，现在过去闪他，按炸。我们摄影机定好位置，然后我们大家先出去把门关起来，你一个人试一下，试一下。然后我们要看威可没事，我们再进来，有事我们就报警，叫来救。叫救护车，打119就好了。像这狗这么大一只，像我们，比如说我的猫要帮它刷牙或者剪指甲，都要大费周章了，我都要拿毛巾把它包住啊，手要戴手套，因为它也会咬，会抓人。当然。那这么大一只獒犬，去帮它做这些，不管是梳毛或者洗澡或者弄牙齿，不会很麻烦吗？人会不会更没有它这个力气？它没反而好弄。要它认可的人才。对，它其实还好，反而好弄，它不会管你的。认可的人反而好弄。我一个叫小茶鸡，为什么叫小茶鸡呢？我本来是帮它取一个韩文的名字，后来我发现到了宠物店或者是大家去看医生的时候，我不知道该怎么写，所以我就帮它取了一个中文名。你是特别喜欢吉娃娃呢，还是？我喜欢吉娃娃的原因是因为它除了长得像外星人以外，就是它跟我非常像，它的额头是扣桃，我也是扣桃，所以我才选它。对耶，我们两个都是扣桃，好像真的蛮像的，而且它是个铺路狂哦。他，我们这样看过去，其实他老弟蛮雄伟的哦。他蛋蛋比一般的小狗大，而且他的鸡鸡是我看过所有的狗比例最长最大。讲话可以稍微掩饰一下，因为我觉得真的，如果你们看到，你们会吓死。他会拖头啊，拖头有那么长？他黑人啊，真的没骗你，他是狗界的黑人。对，他有吓死人，可怕。所有的吉娃娃的阴茎的比例哈，尤其是膨胀之后啊，兴奋之后的比例，真的会吓到你。所有吗？所有的吉娃娃都那么长。是啊，
占所有狗种里面身体比例最大最长的。哦，是哦，这个我们就赶快带过。你不要看他要给吴迪宝听到，他可能会是对，他马上火力出战。有这样吗？马上站起来，我们大家就下去，好不好？你要照比例好不好？嗯，照比例的，对。那来，接下来这个，林曼妮，他是柴犬，他现在正在发情。OK， 太精彩了，难怪现场啊气氛怪怪的啊，口干舌燥啊，荷尔蒙影响，荷尔蒙影响。哎，其实呢，他我们刚刚一开始就讲，他有一段影片非常引人注目，而且百看不厌。我们来看一看这段影片是什么，请看。会说要的狗饲料，嗯，曼妮，要不要试看看？曼妮来，给你吃，要不要吃？嗯，还有会说要的狗饲料，试看看，曼妮。小阿嬷，曼妮，说这名字看看。事情发展下去，会不会以后我们去公园一看，那个狗都在讲话？你主人是谁？哦，他很胖，吓死人了这样。你怎么会发现他会讲话？就我爸妈就是在吃东西的时候，然后就是一直在看，然后就是问他，突然想到说问他要不要吃这样，然后他就突然都会讲话这样。教练，有盛宏，他这样的叫声是可以训练的。一般我们的经验来讲，柴犬。他的声音的频率跟一般的狗比较不一样，还蛮多柴犬会就是会鬼叫的那种声音，对，所以会训练的话，一般狗只是会汪汪汪的叫，所以柴犬叫起来会比较不一样，对，比较不一样。这种事情不会发生在我们吴迪宝身上，吴迪宝除了哦跟咬你之外，不会有别的反应，好险他睡着了，那我就放心了。哎，吴迪宝今天不让他抽个塔罗牌啊？看他对我们两个主持人，一发塔罗牌拿过去，不是你叫吴迪宝抽个塔罗牌，看他想吃哪一个。你疯了，是哪一个？对，看这只狗来，我们上两次节目嘞，对我们两个感觉怎么样啊？对不对？万一他出来是想吃怎么办？该吃吧，拿来，我先吃，我先给他处理。那我们大家先退出去，我们摄影机还是定好，我们看你的下场是怎么样再决定。骗几把？他听不懂人话，什么意思啊？他之前买回来的时候，他买的那个全温热，买的，买回来。然后那时候，一光一天要打针就要花3600，然后要打一个礼拜，一个礼拜之后，那医生还跟我讲说他放弃了，因为。一直都没有好转，然后后来我换别家，然后照 X 光，然后医生说他肺一半的肺已经白了，然后那时候他就跟我讲说可能随时会走掉，然后那时候想说跟我老婆就带他去公园，然后就跟他讲说你要是能够好起来的话，我就以后都带你来公园玩。哦，现在儿子好起来，现在还会发情，你看多厉害啊！
不过黄医师，犬瘟热是一种很恐怖的病吗？就是狗得到后真的会就绝症？我们所有的报告都说90%都死亡率。是啊，意思就是100只有90几只就会得到犬瘟的会死掉。那他本身一个是他有用心哈，连续打一个礼拜，那这里面大概就是抗血清哈，然后第二个呢，说老实话哈，那个不管是狗和猫哈，都有那种心灵的症状，有些狗你就看它不想死，啊，而医了就会好，那他这只狗就是不想死，你知道吧？然后虽然病很严重，但是一方面是他有用心在照顾他，第二个最初的那一段期间的照顾是对的，再加上他的意志力，是想要活下来。OK， 然后他又给他承诺说，我就天天带你出来，带到上电视的。姜文的猫很乖，他很会偷吃啊，猫会这样。对，因为猫其实猫它喜欢吃，我们大家都知道鱼嘛，所以说我在处理料理的时候，我鱼肉部分我都把它保护了，我想它会来偷吃。所以有一次我在处理那个什么五花肉，我在切五花肉，切片，我回头拿一个碗，一回过头那五花肉少三片，哎呦，我觉得奇怪，是掉地上了吗？然后往地上看也没有啊。就往左边看，它一只猫拖了3只五花肉往后退，这样，哇塞，这样，然后就开始大探那个五花肉，你知道，是生的五花肉。然后我才发现它这只猫它什么都吃，不是像我们既定的像鱼肉，它饼干啦，这是什么蔬菜类的东西啊，或者是掉地上的任何一点，比如说正露丸掉地上它跑过去闻，这样，它就想赶快把它拿走，因为很多东西猫是不能吃的，它吃对身体会出问题，像葱姜类它也不能吃，刺激性它都不能吃，它什么都想吃。到怪到说连塑胶东西他也爱吃，比如说我们买那回来的塑胶袋，我想塑胶袋这种东西没香味嘛，我就把它撕掉，就放到旁边。哎，过一会儿就听到有人在吃塑胶袋的声音，有人有猫在吃塑胶袋的声音，就他在吃，他喜欢去吃那个塑胶袋，因为他觉得那个声音咔哧咔哧的，蛮有趣，他就觉得很有趣，他就每天吃些怪东西。所以家里就是他在的时候，就所有东西都要弄干净一点，不能让他偷吃这样。那你买那个超贵的猫盆，那个猫盆为什么要这么贵？姜伟文为猫咪买了一个进口猫马桶，到底长什么样子呢？塔罗牌计算出猫狗之间的恐怖预言。这张牌是这个副猫塔罗牌里面呢、唯一一张有没有？但是它，所以呢，这个代表说它现在其实它待在这边有点无聊了，它想出门。所以你等一下猫一定要抓好，因为呢，它等一下让它可以活动，它才会追它。请问一下，这一张看得出来它想出门？就猫 ，OK， 哎呀，哎呦我的妈呀！那个猫盆为什么要这么贵？我会带一个照片来，这是一个美国制造的一个猫砂盆，怎么类似马桶啊？对，它是一个猫马桶，然后它的设计是说，你愿意用猫砂的话，它会有一些细菌、粪便跟细菌。那因为我老婆我想要她怀孕嘛，我们想要生孩子，所以我们就换了这个猫砂盆，里面是人造的猫砂石，它这是一个人造耐高温的塑胶，像米粒一样，所以猫上了厕所以后呢，这个马桶它你看有个铲子，上面一个灰色铲子，它会把那个猫在旁边有个铲子，它会把它的排泄物都铲起来，然后铲到这个马桶里面去，用高温把它打散掉，然后把它冲到马桶里面去，因为这个小马桶是连接到人的马桶里面去，是哦，所以它可以自己把猫的粪便跟尿液通通把它排到人的马桶里面去，然后再清洗这里面的米粒，自动清洗，清洗完再把它烘干，烘干以后就有高温，然后除菌这样子。这多少？它还有这个38,拿到台湾40,000多，还有海运，等于1000块钱美金，差不多，对，一千块美金，对，差不多1000块美金，然后还要办一些海运的手续这样子。哇，那这样子的话，台湾没有在卖吗？台湾没有在卖，这是全世界第一个全自动的一个猫砂盆。OK， 那它如果比如说你买来接到你人类的马桶，会不会麻烦？不会，很简单，我老婆接的，我自己研究。对，他是挂上的，他是一个管子出来，然后挂在你的马桶上面，所以人也可以在那马桶上厕所。接下来问，还在睡？好，没关系。那个獒犬，他都吃什么？他都喜欢吃生食，生的啊，生肉，生肉还有蔬菜、水果，蔬菜都是生的，就对。你不能只有吃肉，它会受不了，它会去吃草，一样，它也是一样，跟我们人一样，
吃牛排旁边有一些生菜沙拉，哎，生菜沙拉那些都一样。哎，那倒真的，你看像以前我们家那个秋田狗啊，其实它有时候我们带它去外面遛狗，它会去吃一些草。就表示他需要，对不对？嗯，胃肠有点不太好，对，他进食以后再吐出来，哦，就会比较舒服一点。对，哦，对。那你们发现他喜欢吃什么蔬菜？他都不吃，哦，所以你一定要配在肉里面，拌在肉里面。我就觉得奇怪，狗应该不会自己吃。他会挑食吗？因为每一只藏獒，说实在，每一只藏獒都有他自己的个性嘛，是不是？每一只吃的不一样，那每一只喜欢吃的东西都不一样。獒犬是最会挑食的，所有狗里面，它叫獒就是很会挑食的。是，那不吃的话，它会怎么样告诉你？咬你？对，它如果挑食的话，它就不吃啊。嗯，那可以三天了，它都不吃东西。都不吃。对，所以你不是天天要给它吃的东西，千万不要让它吃到。哦。比如说我们人吃的麦当劳的炸鸡，你给它吃一块下去，它今天这一餐不会吃了。这不是麦当劳，这不是麦当劳。明天也不会吃了，等你三天。后天也不会吃，他宁可饿，他就要吃到你之前给他吃的东西。哇塞，这么一不小心太挑了吧？太骄纵了。好，剩的那会以外一个，那他卖安嘞，我们来比。对，接下来呢，我们要进行我们的宠物大宅问，请问一下，你们有什么问题可以问我们的数位老师，也可以问我们的黄医师，也可以问我们的训练师啊？有任何问题，请现在提出来。来，蒋伟，请问你要问哪一位？因为我们家有两只猫。你要问哪一位？我要问，看哪一位老师可以回答我这个问题。是，请问，我也不知道老师们知不知道这个问题。其实我们最后回答不出来，我们就请吴立宝来回答。因为我有两只猫，很明显的，我养第一只猫，在养第二只的时候，第一只就不高兴。因为有两只猫嘛，那一定会。对，那我现在想说，因为我跟我老婆现在计划生小孩，那会不会小孩生出来以后，这两只猫情绪会变很差呢？会不会有这种反应，或争宠啊，或者是不开心？他们到底知不知道我们要生小孩呢？这个来讲，就是吃饭的时候，你把那个最受宠的那个，就是他是老，就是最受宠，先给他吃饭，对，先给他吃饭，他吃完之后再给第二只吃。对。然后再给第三只吃，所以说就以后他们就是两个吃完再喂小孩，对不对？对，然后比如回家的时候，你就先摸那一只猫，哎，拜拜，我回来了，然后再去弄照顾你的小孩。哎，这个真的，因为什么？因为我老大跟这一只它是老二嘛，老大是母的，那我以前就是都是喂老大，先在喂它。那有一次我就是顺序颠倒，我先喂它，老大就不吃了，不爽，就不爽了，就掉头就走。你怎么叫它不理你？然后试了两三次，我才发现原来他们真是有个顺序的，老大就是要先吃，老二就是后吃这样。对，所以你意思？就等我小孩生出来，我要先喂完两只猫，再喂小孩变老三。其实你让小孩常接触狗狗啊、小狗什么，反而小孩子的抵抗力会更强。他们纽西兰都是这样子的，小孩子跟狗就是从小就是在一起，所以他们很少，小孩子很少在生病，因为他们身体会自然会有一个免疫力。来，大爷，你要问什么问题？我想要问那个舒伟老师，是问什么呢？就是他，因为他是算是从新来家里的狗嘛，我想问说。他会不会不喜欢我们家之前的两只比较旧的？来，让你抽一下，比较旧哈，比较老，先来的，比较资深的，对，比较新的。哎，他选的，那他用手指，哇塞，他很喜欢呢。他翻到的这张牌是爱人牌，爱人。爱人牌呢，意思就是说他其实跟你们家那另外两只狗相处得很好，很开心。所以他们三个人呢，他觉得有互相作伴的感觉，特别是在你不在的时候。不是有一个玄机。因为它里面有一个是老大，对，有一个是老大哦，对，哦，对，其实很准呢，我觉得是，但是他的自我感觉非常的良好，就是他觉得跟另外两个相处的非常好，是是是，对，然后我们家就是 okay. 对狗其实对他也还算不错，这样，他们三只相处的还不错，对，因为你那个是你现在那个是僵尸吗？你那狗是僵尸？哎呦，怎么这样？一天它就不动了。怎么会这样？缺一个胡子，他这完全不动了。刚刚还有，所以他是从那个湖南那一带来的，港狮，江西。是福真的有那个效果，还是这狗是这样子被训练的？不动，这狗就醒嘞。这狗乖，这狗真乖哈。这狗应该放官服啊，贴那个福建证。OK， 来，林伟林有什么问题要问啊？我想问，就是因为我们家的狗它会呱呱叫，它会好像是变青蛙，气喘那种，哦，气喘，就是呱，它
它会有呱呱呱的声音、哦，我不知道那个是什么黑咕的声音。黑咕。好，王医师，请问一下，即使哈、啊，其实刚刚在还没有录音之前就听到了、啊，嗯，啊有，哎呦，很像猪叫。那这个是短鼻子的狗，短鼻子的狗，然后是上呼吸道不畅通，不太舒服，嗯嗯嗯，出来的声音，那绝对不是气喘。哦、所以也不是鼻塞之类的，是鼻子有一点不太畅通。OK， 啊，它是利用这个急速的那种力量让它畅通一点哈、哦。所以那个不是气喘，你也不用担心啊，很正常，随时会来啊、哦，不会有生命危险。就比如说像什么，我们有看到一些鼻子比较短的狗，就鼻子短的狗都会有这种，都很容易有。所以就不要理它就对了。对、嗯、啊，像什么有种狗叫八哥也会嘛，对不对？八哥斗牛啊，这种霸斗，哎，对，就短鼻，不管是英斗花斗了哈、嗯，然后、嗯、还有那个 boxer， 然后这种狗是啊，尤其是这种快兴奋的时候跳一跳，然后又一下子枪都又来了，哦，就马上又走，所以它不是肺的问题，哎，那不是后面不是下呼吸道，是上呼吸道的问题。OK， 我有一个朋友养吉娃娃，也有这样子的问题，嗯、那他给他做什么？他给他做 SPA。哪里做 SPA？ 这种小型犬，它如果说，因为它很小嘛，它会很紧张，所以在陌生的环境人很多的时候，它会很紧张，它就会把它自己用的那个精油啊，不过你还是要问一下兽医了，它就把它抱在身上啊，然后它就给它擦它的这个肚肚、哦、这个肚肚跟那个胸部的这个地方，就这样给它揉，它就说啊，放轻松，放轻松。然后呢，跟他玩一下，然后过没阵子就好了。哦，就这样子一直摸他，那我怕他会那个哎、欸，兴奋是是，再高一点，对、啊，对，就是他的那个，对，你摸高一点，摸那么下面的，对啊，干脆直接地方。他不用做 SPA 就好了，对对啊，敷两下就好了。嗯，哎、欸，王二哥他是多久没睡了？那天的，你看睡得很爽，哇，冷气。他从昨天不，你们从哪里来的？五谷。五谷啊，很近啊，对啊，但是跑来的，哦，那厉害，要热死他，我跟你讲，热死。不过其实因为我们这里面人气很强，所以他睡得很爽。对，你家里可能只给他吹电风扇哦。不是，也是有冷气，熬前他就讲没有事情，他就尽量睡。刚你们没有事哦，他没话可以不待机。他刚刚天刚刚在打五十个钟头，哇，一定要睡二十个钟头，可以睡二十个。你是婴儿啊？对，我的妈还在长哦。好，大爷。你现在要问的问题是，我想问教练说，因为我们家其实有三只狗，然后我带三只狗出去散步的时候，其实是一个非常失控的状态，因为我家就因为狗就大中小嘛，然后他们就是会一直冲刺，然后就我从来没有绳子是三个直线过，是这样子牵的狗，交叉在一起，对，是一交叉，然后所以我最后就是一直在小碎步在遛狗，就是小碎步小碎步，碎步到我要跌倒，我才会蹲下来，然后慢慢把绳子解开，然后再走走走走走，然后就最后又都会再打结在一起。所以我想问大家说，这有什么方法吗？就是我觉得很困扰。其实我们会注意到，比如外面的警，不论是警犬、搜救犬，或者是机场的那个米格鲁等，他们收容作物的，他们狗都是带左边。哦，左边。那为什么狗狗一定要戴在左边而不是戴右边？那个是根据狗的天性，你只要让狗狗身体的右边裸露在外面，它就会觉得没有安全感。嗯，所以我们都是戴左边，然后有东西靠。嗯，对。那建议你三只的话，你就是让它在你的左边，它们会走得比较好。对的。对，那建议你可以带这种东西。它有三条的，你可以一条绳子就可以控制三条狗。哦，对，这个、有做这种东西，对，就不会说缠来缠去的。对。我每次都被踩到要跌倒，然后全部人都看我这样。我相信、不能单只放风筝、这个他应该没有左右的问题哈、他一出来就是没有问题。他想怎么走就怎么走，他是一个没有问题的狗。对对对，你真的完全熟睡，我的天哪！刚刚有稍微醒了一下，有在偷看我们到底在干嘛。对对对，他突然醒，各位都蛮乖哦，继续妥。一个家抽个塔罗牌，抽一下。大家来我们这个节目有开不开心啊？那赵哥给你了。我没有办法碰他，我等一下帮你了，没有，但是让你拿去给他吃，没有问题吗？没有问题。啊，不是他抽哪一张我知道？看他来录影有没有开心啊？你抽呀？不是我们，我要跟你握。大鬼，赵哥冒险递塔罗牌给无敌宝抽，他的双手能完整回来吗？你抽呀？不是我们，我要跟你握。靠呀！大鬼，对，应该是主人抽吧？来，徒弟，起来。
力气立马就起来了。其实他很乖啦，我给他冲关系。哎，你很贱哎。他很乖。有点。小声点，冷静点，冷静点，大冷静。你点哪一张？你自己点，自己看，自己点。哎，哦，刚碰到了，好了，这一张。你自己有点吗？看来我们的节目开心吗？舒服，开心呐、啊。是吧？这张是什么？他翻到这一张呢，是傻瓜牌啊！你看，一只狗，是他很傻哈、哦。这个你看，他这张牌是这个富猫塔罗牌里面呢、啊，唯一一张它的主人翁是小狗，有没有？嗯嗯。但是它是猫在咬它的脚。嗯嗯。所以呢，这个代表说它现在其实它待在这边有点无聊了、啊，它想要出去玩了。所以你等一下猫一定要抓好，因为呢，它等一下让它可以活动之后，它可能会追它。请问一下，这一张看得出来它想吃什么？就猫。OK， 哎呀，兄弟，我们今天辛苦了啊。哎，今天我们要选就最心心相印的一对主人跟宠物，来，你们讨论一下，到底你们觉得哪一对是最心心相印？来选，可以打分，好吧 ？OK， 好。来，请说。好。刚刚呢？林曼妮。我们整个看过有没有？我们觉得还是那个。林曼妮，他很厉害，他会叫主人的名字，吃东西问会要不要吃他的药，还会说阿嬷，所以应该算是跟主人蛮心灵相通的。对，整个录影下来最稳定。对对对对其实柴犬的个性其实是蛮皮的，蛮兴奋，而且蛮有些柴犬是凶的哦。对啊，所以他能够这样算，你看我们那个黄医师一直在赞扬说，这只狗真好，这只狗真好，来。林先生，请到前面来。你确定是要把他一个人放在那里吗？他会准备的。那真的，哇塞，我们厉害。就我们制作单位为您准备，先打来，打开来看看。来，照相卷。哇！好，可以好好研究这只狗。好，恭喜。